泰国是我们中国友好的邻邦，他们对于来自于中国原创的这样一个高端医疗装备和这个技术啊，是高度的认同，所以他们这一次啊，这家医院呀，是一家上市公司的医院，他们出资再一次的引进海服技术，就是因为认同这样一个无创的治疗技术能够为广大的患者带来更多的新的医疗的体验。